是对敌实施中远程精确打击的杀手锏，它的出现填补了我军中远程精确打击力量的空白，使战略导弹部队的打击样式和作战能力有了新的飞跃和突破。长剑奇分臂力，东二十一丙常规导弹方队首次亮相接受检阅。近年来，第二炮兵加快建设发展步伐，多种新型导弹武器陆续装备部队，形成了型号配套、射程衔接、打击效能多样的作战力量体系，已成为打赢信息化条件下局部战争的拳头部队。长鹰在手，赶赴苍龙，东三十一架核导弹方队接受检阅。战略核力量是共和国国防实力的重要标志，随着我军战略武器装备的发展，遏制战争危机、维护世界和平的能力不断增强。中国始终奉行不首先使用核武器的政策，坚持自卫防御的核战略，不与任何国家进行核军备竞赛。中国作为一个负责任的大国，一定能为世界的和平与发展贡献自己的力量。此时此刻，华夏子孙都在凝望，五洲四海都在瞩目，凝望一个大国空军的风采，瞩目一个伟大民族的腾飞。气势磅礴的空中梯队呼啸而至，率先飞过天安门广场上空的是多机编队的领队机梯队，带队长机是空警2000预警机，担任护卫任务的是被誉为空中仪仗队的81飞行表演队。这是我军空中预警机首次公开亮相，它凝聚了几代人的梦想与追求，汇集了国家和军队信息化建设的核心技术，在发展信息化武器装备和打赢信息化战争中身处特殊地位。200预警机梯队由两架空警200预警机和六架歼11战机编成。空警200预警机是我国自主研发的信息化主战装备，大大提高了低空远程探测能力，增加了空中作战指挥控制手段，大幅提升了空军的信息化水平和体系作战能力。由9架国产空六 H 大型轰炸机组成的梯队，来自蓝空航空兵某师。这是轰六 H 飞机第三次在国庆阅兵中飞过天安门。该型飞机具备了全空域到达、全天候作战、高精度打击的作战能力，成为我对敌实施远程打击的重要力量。
加瘦油机梯队有两架轰油六空中加油机，四架新型歼击机编成。现代空中加油给空军作战力量运用带来革命性变化。我空军已突破战鹰高空书写瓶颈，使部队远程机动作战能力明显提高。南海舰队航空兵某团十五架歼轰七 A 组成的五机编队疾飞而过，该机型的火控、雷达、电子等系统实现了由模拟化向数字化的转变，具备了对地海攻击和歼击护航能力，可执行远程截击和对敌大中型水面舰艇实施攻击等任务。由十六架歼八 F 飞机编成的歼击机梯队呼啸凌空，新型歼八飞机加装了先进的雷达、空中加油系统、全球卫星定位组合导航系统、火控计算机等高科技设备，具备全天候拦截攻击和对地攻击能力。十五架歼十战机组成三个楔形编队，首次飞过天安门上空。歼十拥有良好的中低空机动作战能力和较强的拦截超音速作战及对地攻击能力，配备先进的自保护电子系统。它的研制成功并装备部队形成战斗力，使我国战斗机研制水平跨入世界先进的行列，标志着我国航空工